福禄寿扮特首，王祖蓝演绎梁振英元星。大家好，好耐冇同大家讲嘢啦。近日天气冻咗好多，大家穿多件衫啊！对唔住，我曾经做错过一件事，走咗有我太太、我家人同埋我两只蜥蜴。之前直至到我今日可以好兴奋、好开心咁面对所有嘅逆境，所以喺呢个娱乐界，无论你系做幕前嘅工或者幕后嘅工，又或者一个人做工，又或者好似我咁俾人指住嘅工，我都会做好呢份工。在座有好多不负责任嘅传媒朋友，用哗众取宠嘅方式报道我家人以至系我自己嘅事。有人诬蔑我个太太同埋我个女唔用钱买福禄寿嘅飞。我要强调，我一家人是没有特权，我是真金白银在我那五千几万度拿了五千几蚊出来买那些票。大家看完福禄寿扮特首，是不是觉得三人扮相非常神似呢？而当中以祖蓝扮演的梁特首最为神似，无论外形、声线和语气都形神俱似，简直可以用原声来形容。不过讲到今次扮特首，三人都表示电视台之前因为政治敏感而不批准他们扮演，不过今次因为不关电视台事，加上三位特首都已经卸任，所以但求大家开开心心，相信三位特首都应该不会介意。